但也因为燃油箱被丢掉，飞机失去动力，根本支撑不到机场，而且飞机的引擎接连着火，一系列意外情况的发生，让机长不得不做出另外一个大胆的决定，他要就近找一个地方降落，首要任务就是要让飞机回到原来的方向。可谓救小男孩离开座位的空姐，还没来得及返回就被撞晕过去，机舱里乱成了一团。飞机上的故障越来越多，好在飞机成功翻转到原本的方向，但此时飞机两侧的引擎已经彻底失去动力，飞机进入滑行状态。可原本面前空旷的草地上突然出现一个教堂，尽管机长努力倾斜飞机的角度，但还是眼睁睁看着一侧机翼撞到了教堂上。这一刻，众人只能听天由命，眼睁睁看着自己冲向地面。一架满载102名乘客的飞机倒转着从人们头顶掠过。但就是这样一个前所未闻的飞行方式，却拯救了飞机上96名乘客的性命。但在飞机紧急迫降的前一秒，机长都不会醒到，他的这一壮举将会彻底断送他的飞行生涯。迷迷糊糊中，机长被拖出飞机，周围也是一片狼藉。